指着鼻子破口大骂，因为酒驾而退出台北市议员选举的林冠勋和口罩女互相叫骂，他质疑酒驾擦撞是被设局，口罩女言行歧视配合演出。随着我的车子要左转，虽然他说他是要直行，他明明已经把车停住了。我没有看到，难不成我今天要被撞死了，才是真的车祸吗？监视器画面，言行歧视声称要直行，见前方有车，却还是靠中线行驶，甚至突然加速。这时林冠勋的车早有打左转方向灯，两台车疑似擦撞后，言行歧视两脚放下，车也稳住，但隔了2秒却又倒地。这个集团不是一个人，因为当天摩托车至少就有2组人马在跟着我。我不认识，没有这件事，我根本不认识他。监视器中，言行骑士后方还有一名绿衣骑士，原本也要左转，见言行骑士车子倒下，突然来个大回转后右转进巷子里，过3分钟突然又出现在车祸现场查看。光线这么的昏暗，而且我的车窗玻璃原厂的就是深色的，那你如何一口认定是由穿白衣服的林冠勋驾驶？红绿灯的时候，我就在他车子后面。你只会挡住吗？可是有手背啊，我会提告他妨碍名誉。从车子的后面往前看，确实完全看不出来前方驾驶座的人穿的是什么颜色的衣服，除非像这样子贴到这么近，才勉强看得出来一点点。林冠勋报案要警方协助厘清真相，酒驾是事实，但指证历历一场看似单纯的车祸，测出政治阴谋。30新闻黄大冯周凯台北报道。